欢迎收看《迈阿密上海观天下》节目。今天我要跟大家做一期我自认为比较高质量的节目也是比较有预见性的。因为前两天我在前几期那个节目说过了，仔细考虑一下怎么写一个好的文案，就是说这个标题是啥呢？武统台湾系列，正好恢复秩序和治理台湾篇现在呢，解放台湾、统一全中国已经是箭在弦上，是我们全体中国人民期待已久的大事儿。我们等了71年，1949年到2020年，整整71年全体中国人民99%以上的中国人民不想再等下去了，不能把统一全中国的那个问题留给下一代子孙。好，现在武统台湾的各方面工作都已经充分准备完毕舆论准备也已经展开。人民日报以安平署名的勿谓言之不预的社论都出来，说明解放台湾所有的一切准备工作都已经准备就绪，就等习大大一声令下，解放军就马上可以展开攻击了现在呢是属于大战前的宁静大战前的宁静。很多网友都关心解放军如何登岛用哪些战术什么路线和什么武器这个导弹那个军舰什么去解放台湾。那我不是军事专家，更不知道军事机密，我不敢妄言但我是个军迷，就是以我就一个草根军迷的眼光来看吧。我在前几期节目也说过了，攻台最佳的时机就是在11月到12月这个期间这1个月到1个半月的时间点。因为呢，从气候上面说呢，台湾海峡这个是风平浪静，没有台风，台风季节已经过了，那都还多好。就是说你有那个大型那个登陆舰什么野牛怎么样，如果台风5级海况还是几级海况以上，没法开船一弄就翻，那不得了。那个元朝忽必烈2次东征日本，就是那个失败在那个台风上面。第一次是2万多大军在海上被台风吹掉了，没了，一个人都没活下来第二次还是19万联军有那个大部分是蒙古人，还有女真人是朝鲜人已经登陆了，然后被一阵那个台风全完蛋补给什么给养船全部吹沉掉，然后全被那个日本人反攻过来干死。没办法我判断就11月12月之间是最佳的登岛时机。那个估计呢，到时候会从那个北中南3个方向同时发动攻击，而不是什么一点登陆登陆之后再展开，不，3点北中南。为什么我们要那个占领整个台湾？不可能从一个点登陆，然后一点点打，那慢死了。3个点对吧？北面就是主要打那个去占领那个台北对吧？中部台中吧对吧？南部就是高雄那边、花莲那边。那么辽宁号和山东号2个航母特混群，到时候呢会在台海东部或和那个台海南部警戒行戒，形成战场周段，以防美日干预，也是一种威慑我那个2个航母战斗群了是吧？航母战斗群，一个东面一个南面，你怎么样？你有本事来这期节目主要说一说那解放军登岛之后怎么办？怎么干？这个是细致活技术活我也没经历过这种事情也不是伟大的政治家军事家，就是一个草根做自媒体的，然后呢以我的浅薄的学识幻想一下解放军登岛以后如何治理台湾社会，安抚民心，让台湾可以长治久安？我现在就跟大家探讨一下整个台湾社会的方方面面都需要接轨和重新洗牌，因为台湾是国际反华反共势力的大本营，比如什么法轮功藏独、疆独港独、蒙独，这个独那个独那些包括大赖，大部分的那些反贼资金就是都是有背后有台湾的影子。那台湾的钱从哪里来呢？我们大陆几十年如一日的惠台政策给他们输送的弹药给他们输送的，还有什么各国的间谍。美国驻台协会 AIT 是最大的一个东亚遏制中国的那个反华联盟的鉴定中心还有各种那么金融诈骗犯台独分子、黑恶势力、帮会不计其数，必须全部彻底的清除干净。这真的是个技术，一点马虎不得，否则的后患无穷下面有大概一共有11个点有不足之处敬请各位网友指正批评希望大家一起探讨，这个本来就是探讨对吧？就算我们说的有道理，咱高层不一定采纳，我们人微言轻只不过大家就是想一下探讨一下看有没有可行性。我觉得挺有可行性的，对，我觉得必须效果要
达到令人满意的程度，否则你不是白打了，花了肯定要死人，对吧？肯定要花比较多的军费，还要顶住那个国际的舆论压力，那么多的代价下来，不把这个事情办实了，那怎么办？后遗症不得了。就像香港，你看当年为了拿回来草草了事，你看到后来还得重新来一次吧，闹了好几年那个反送中，那你说烦不烦？前23年全白干了。咱不多啰嗦啊，说台湾。第一点，解放军登岛并站稳脚跟之后啊，立即设立台湾特别行政区或者台湾省军管会啊，在台湾的所有权利都归于军管会啊，就像当年那个苏联革命啊，就是把一切权利归于苏维埃啊，一切权利啊，生杀予夺全部归于军管会，所有权利啊，就是在那边就是钦差大臣啊。可以一言而决，但是当然了，有重大事情也必须请示中央，对吧？请示中央。现在通讯多方便啊，几秒钟就那个了，卫星电话或者怎么样，或卫星视频是吧？第一时间攻占台北市的伪总统府、伪省政府、伪行政院、伪立法院等台湾伪政府中央机构啊，科长以上的伪政府人员全部暂行扣押啊，只要有官职的科长以上。科长以上的时候，暂时全部是使用那个大陆那个随军登岛的那个大陆干部啊，先那个就是填补空缺，先把人那个位置站住啊，那个基层人员啊，没有官职的可以暂时留用。为什么？你情况不熟悉，很多事情得要那些熟悉情况的基层人员辅助你，我认为是比较重要的。同时要切断台湾的海底电缆啊。以防台独分子转移银行资金和散布谣言、传递军情。因为现在银行那个转移资金都是电汇，对吧 ？wire transfer， 那个 wire transfer 通过那个海底电缆啊，通过互联网或者那个电报电缆线啊，做出那种指令，你知道吧？那把那个海底电缆光切断了，他跑不了，他钱跑不了，这是非常重要的。台湾那个现在虽然被国民党、被民进党折腾了不少钱，那还得有钱，还是有钱，对吧？主要是那个官办的伪中央银行是吧？那么目前台湾的海底电缆那个登陆点有2个啊，我现在就我也那个信息来源有限嘛，是吧？就是我查了一下，就目前台湾海底电缆就有2个登陆点，一个在宜兰头城啊，电缆从宜兰县头城镇连接美日东北亚、东南亚、澳洲啊、新西兰、菲律宾等地啊。还有一个那个国际电缆登陆点是在哪里呢？屏东房山啊，电缆从屏东县房山乡连接中国大陆琉球啊，就是所谓的冲绳，对吧？日本、韩国关岛以及美国西海岸的加州和俄勒冈州啊 ，Oregon 就叫切断。那另外呢，我认为还有必要的干扰全台湾的那个电磁信号和无线电信号啊，以防漏网的台独分子用电台，互联网没人用电台啊，对吧？用电台传递军事情报，给那个境外势力，包括移动通信的信号啊，我认为也有必要干扰一下啊。有那个手机信号啊，就是说手机那个打电话发短信，我觉得有必要干扰一下啊，就是说分时段干扰，对吧？或者分时段那个不干扰啊，大部分时间干扰。我认为有必要什么架设一条临时的专用电缆啊，提供什么有防火墙的专用网络啊，带 WiFi 功能。这个很容易啊，华为去2个工程师就解决了，给台湾当地的那个人使用啊，那个老百姓啊，那个当地的人使用。同时公布军管会的那个微信公众号或者二维码，对吧？让老百姓第一时间可以得知军管会的所有的一切那个发布的那些公告啊，就是要求你台湾老百姓该怎么做，该怎么配合，包括那些那个劝降啊，还有那个没有那个起义投诚的那些所谓国军，对吧？还有其他的那个武装组织，对吧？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解放军每占领一个地方，就立即接管当地各级的军警宪特机构啊。主要是在台湾的22个市县的军警宪特机构，必须先解除其武装啊，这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军警宪特嘛，军就是枪杆子，那个宪兵对吧？特务机构，那什么他们所谓的国安办对吧？那个都是刀把子啊，强力机构必须解除武装，所有人员暂行扣押，所有那个文件啊。包括啊，咱们肯定有潜伏的余则成啊，他们安排在大陆的，主要是他们安排在大陆的那些内线的绝密档案，必须要找出来啊，抓内鬼啊，这个好机会啊，刘连坤之类的，我估计比刘连坤级别高的大有人在啊，大有人在。
说不定到时候那个绝密档案弄出来啊，好多人会大吃一惊啊，原来他是台湾特务啊，看不出来人模狗样的，披着羊皮的狼啊，怎么样？哎呀，到时候又有好戏看了啊！同时啊，随军一起登岛的各级行政干部啊，立即接管各级那些各级军警线头机构啊，科长以上的官员全部换成大陆的干部啊，基层人员可以暂时留用，科长以上的人员暂时扣押。第三点，军管会啊公开对外宣布啊，分裂国家的那个台独战犯和那个战犯名单并实施抓捕，包括其家属，并没收其全部财产啊。这就是说白了就是要连坐。我跟你讲，如果不连坐，达不到那些威慑力啊，这个人就那么贱，你知道不？我举个例子，就是当年2次车臣战争啊，俄罗斯啊第一次输得很惨，对，多年没打仗了，然后军心不稳，没钱，然后车臣那帮人黑寡妇怎么样，脑子全被洗过了，对吧？死了会上天，有72个处女，怎么样，就是非常拼命啊，那哈布卫死，莫斯科那个大剧院，对吧？去绑架人质，怎么样？你看普京厉害吧？实在没办法了，出了一个什么反恐怖连坐法案啊，只要你跟恐怖案件搭边了，就得连坐啊！所谓什么连坐，就是咱不说株连九族吧，株连三族，对吧？直系亲戚、直系亲属，对吧？父母啊、兄弟姐妹啊、夫妻啊、子女啊、叔叔伯伯啊，都得倒霉啊，就得这样啊！我是比较支持的，但是这只针对那个台独分子啊。如有拒捕啊，那个抓捕台独战犯啊，那个台独死刑分子，如有拒捕，可以当场击毙。如果有漏网之鱼，全世界通缉在逃的台独战犯，他是战犯啊，对吧？就像美国打那个伊拉克，对吧？54张扑克牌，我们可以弄个几副扑克牌，那没问题，是吧？没问题。现在据说有22个为首的啊，22个。上次司马南做节目不是有叫洪门嘛？原来是天地会的那个分支嘛，对吧？香港洪门，就像美国也有洪门，对吧？司徒美堂，建国大业里面的留胡子那个司徒美堂就洪门大佬，扛把子，你看。对吧？就是叫他们叫全世界洪门兄弟去，不管死活，抓台独战犯送到北京，哎，有那个意思。我跟你讲，到时候你看那个好戏会连连啊。这是第3点啊。第4点，宣布民进党为非法政党，并予以解散啊，并予以解散。然后向全台湾发布悬赏令，让台湾各地老百姓踊跃举报漏网的台独分子和战犯，用来甄别战犯和死刑的台独分子啊，经查属实者予以重赏啊，予以重赏。以此来鼓励其他台湾老百姓啊，踊跃举报漏网的台独分子和间谍，重赏之下必有勇夫啊！你看那帮台湾人，说实话，包括大陆人、普通民众吧，只要你钱到位了，什么都肯干，对吧？哎，怎么说？老话怎么说来着？杀头的生意有人做，亏本的生意没人做，对吧？只要你到位了，要大把人在。再说这个大势所趋，大军一上岛，咱们说那个秀红旗，这个太 low 了，对吧？举报啊，举报！那得省多少事儿啊？他们都是本地人、当地人啊，是吧？这样可以肃清啊台独思想对普通百姓的、普通公众的影响力啊。那个肃清台独骨干是吧？至少要肃清那个民进党高层、中层、基层所有的骨干和铁杆的台独分子，必须肃清啊。这是第4点。第5点，公台军管会联合台湾内部的起义将领和长期一贯主张统一的统派啊。台湾各界的那个爱国人士，建立起一套公正、快捷、高效的临时行政管理体系啊，等于是像临时政府一样的啊，但是以那个军管会为主啊，有一票否决的权利啊，基层人员暂时全部留用，对吧？同时，那个共同起草出台一部台湾特别行政区或台湾省的临时基本法也好，临时戒严法也好，都可以。特别行政区的什么组织架构啊，行政、司法、立法、军事、外交、教育、交通、金融等部门啊，包含所有的方方面面啊。那最终解释权归于北京中央政府啊，这是必须的，以防香港的事情再发生，不要到时候搞了过了若干年又搞了，然后人家再出个什么台版的国安法，麻烦对吧？一部基本法全搞定了，或者叫什么什么条例、什么什么法案都可以，名称不重要，内容最重要。第6点啊，宣布在限定时间内啊，比如啊3个月内废除使用新台币，全部使用人民币，新台币可以按照战前的某个特定汇率兑换成人民币啊，比如4块新台币换1块人民币，大家可以换到那个专门的指定的地方啊，或者指定的银行换，对吧？你电子也好啊，现金也好都可以啊。过了期限，那么过了这个期限之后，使用新台币就属于非法，要予以没收啊。到处宣传、贴布告、广播电台啊、报纸啊、
那个互联网，这个时候这个互联网逐步开放啊，一开始要切断了啊。第7点啊，接管伪中央银行及其伪国库啊，和所有的官办媒体，包括报纸、电视、广播电台、互联网平台等等啊，同时干扰台湾上空的敌国卫星啊，主要是美国卫星，对吧？那么还有一些日本卫星怎么样？他们有可能基本上99%不会那个深入的干预啊，但是会观望啊，怎么样啊？用卫星用什么侦察机啊，怎么样？老是做这种事情，他们那帮人就这样，要干扰一下，干扰一下。毕竟是暂时的什么新闻管制啊，暂时新闻管制，所有新闻必须经过经管会审核才能发布。同时，随军一起登岛的各级行政干部立即接管伪中央银行和官办各级媒体机构，同时没收民进党和国民党的所有党产啊，没收。特别注意啊，立即接管台北故宫啊。在台北故宫啊，里面有好多那个我们中华民族老祖宗留下的瑰宝啊，多少年了，对吧？是怎么说来着？是中国人民劳动与智慧的结晶嘛，是吧？49年老蒋啊，把故宫的那帮啊财宝宝贝，除了被溥仪啊那个带走一部分，绝大部分被老蒋带到台湾去了，对吧？前段时间，去年多少年？应该去年吧？柯文哲还是谁啊？还送了把那个王羲之的真迹的写的一个什么东西我忘了，帖子送给日本人，日本人非常喜欢那个汉文化。你说败家吧，那么那帮人啊，真的汉奸卖国贼啊！台北故宫的那个宝贝必须全部很好的保护起来啊！还有个段子，他们就说，老公打过来哪里最安全啊？不是总统府，也不是什么防空洞，是故宫最安全，老公绝对不会打。这个我同意啊。第8啊。所有大中小学的教材全部换成大陆教材，全部换现成的，不用印了，全大陆这个现成教材拿过去发，统一使用简体字，不许使用繁体字啊！你看不懂也得看，简体字会看不懂吗？简体字就是从那个繁体字演变过来的。当年毛主席要力推简体字，因为中国文盲太多，为了那个扫盲，为了普及识字率。特别啊，那个安排一帮人，那个弄成汉语拼音，弄成那个从繁体弄成简体，让更多的人能够写字啊，这是啊，真的这个功劳不得了。我毛主席的功劳，我以后我再专门做一期节目啊，但是他的功劳绝对大过他的那个失误，所谓的失误了，包括简体字啊。我记得从宋朝啊，我也挺喜欢看书的，从宋朝开始就有简体字，当时他们就叫什么俗体字，为什么？就是说那些10几个字，但是没有功名的啊，也不是秀才，就是十点字的那帮人啊。宋朝老百姓的识字率还是蛮高的，写不全一个那个繁体本就写一个，但人家也看得懂，他们就叫俗体字，你知道吧？就是带点贬义词的，就这个意思啊，全部使用那个大陆简体字，现成的大陆教材啊。甄别并清理所有有台独倾向的大学、中学、小学老师啊，以及日裔分子、荒民日裔分子啊，甄别清理掉，培养那个下一代的啊，不能有任何有疑问的，甚至就是说每一个学校都要派那个政治辅导员和大陆教师啊，上课就在旁边听。然后呢，就像我们过去那个上课经常有那个其他那个学校的老师啊，包括本校领导啊，坐在后排听一样的就听啊，就是等于像监督一样。然后听的同时呢，那个大陆的那帮那个原台副台的干部教师啊，也可以有时候也可以去上课，你知道吧？因为你就得摸清那帮年轻人的想法。这是很重要的，这是下一代啊，很重要的。说白了，也就是洗脑，为下一代洗脑。你台独能给台湾老百姓洗脑，我们不能吗？同时清除所有领域啊，包括那个书本啊，包括那个实物啊，包括那个音响资料啊，清除所有领域内遗留的伪中华民国的国旗、国徽、国号、国歌等任何前朝的标志物，这很重要啊，这很重要，这不用我多说了吧？好，我这里呢就先说一下那个台湾啊。有所谓的天然独啊，天然独形成的原因啊，天然独就是说他生出来就认为台湾就是一个国家，你知道吧？你中国，他们叫中国不叫大陆，中国跟台湾是两个国家，你们是入侵我们，我要反抗，我要拼命，你知道吧？形成的原因啊，第一点，上个世纪90年代啊，80年代末90年代初啊，那日本人的私生子啊，岩里胜男就李登辉啊，就开始台独了。台独教育啊，那开始的去中国化的运动，然后呢，并且那个以切香肠似的一点一点逐步删除课本上关于中国大陆的部分，
后来再到那个绿党的阿扁、陈水扁，对吧？明统暗读的那个马英九和绿党的现在那个蔡英文，对吧？越来越多啊！现在那个台湾的课本啊，特别是中小学课本，都把大陆标注为中国，把那个中华民国下面标成为台湾，而忘了中华民国的简称就是中国，你知道吧？他们故意的，就是为了台独啊！这些那个做法的本质就是要把台湾从中国分离出去，把中华民国当作荷兰啊、日本一样的外来政权来对待，同时呢，把日据。过去不是叫日据吧，就日本殖民时期叫日据，他们把日据改为日治啊，治理，对吧？美化日本殖民，大讲日本带给台湾带来的工业化，避免那个或者模糊日本人对台湾汉人的大规模的屠杀，留下来全是汉奸、走狗、软骨头、二鬼子，对吧？以及对台湾的资源的掠夺和民族差别的待遇啊，同时宣扬台湾精神是大和魂的传承。台湾人的悲情等等啊，毒瘤啊，太阴暗了，太阴险了，你知道吧？这是第一点啊。第二，天然毒形成的原因之二啊，教科书中反共、反中、亲日三位一体啊，从小洗脑洗到大，洗到20岁啊。现在台湾的天然毒拿着国台办会台的那个补贴啊，一年1000多亿美刀啊，在大陆吃香喝辣。到处装逼啊！我是台商了，你们中国啊，过去那帮老的还说你们大陆，现在那帮年轻的那个台商，你们中国怎么样，对吧？说话没有翘舌音的啊，平舌，对吧？到了台湾就我到中国赚人民币去了。在欧美啊，那个工作打工的那些不少台湾人啊，都是天然毒啊，没有一个认为自己是中国人，没有一个。我跟你讲，我接触的人不少了，没有一个。我接触过，在美国接触过70、80岁那个台湾那个老兵。他认为自己是中国，有什么用呢？70、80了，他们吃着中国菜，说着中国话，写着中国字，过着中国节，就他妈不承认自己是中国人。你说他们是不是人呐？就是一帮猪狗不如的东西。天然毒形成的第三点啊，第三原因之三，那个台湾的媒体全方位洗脑。台湾2300万人中有100多个电视台，表面上各种信息都非常丰富啊。有代表力的，好像就那个关键时刻刘宝杰，他说话很那个嗨的样子啊。大概19话里面有7、8句都是造谣，都是讲 fake news 啊，绝大部分人都是抹黑大陆那个反中反华的，就是在造谣，对吧？说我们是民主自由的，你们是专制独裁的，其实选出来全是贪污犯，阿扁贪污犯，对吧？独裁的柯文哲，速读啊，就是加速台独的那帮人啊，选出那帮人。第5点啊，形成天然毒的第5点，那个就是什么？皇民日夷啊，杂种啊，到满清输了甲午海战之后啊，把台湾琉球割让给日本。那么还有呢，二战那个日本战败之后啊，那个撤军之后留下了好多那些那个移民，他们那帮人都是那个日本殖民统治时期的受益者，你知道吧？国民党到台湾之后啊，土地改革进行的并不彻底，然后呢，这些人的利益是受损了，那么所以就联合那个民进党啊去反国民党。然后把国民党搞下去之后呢，再一起拉着国民党一起反中，对吧？反共。从那个李登辉、严立之南开始，这些那个日据时期的皇民啊，这个上层就逐步开始掌握政权和教育权、那个舆论权、司法各个领域抓起来，形成一大批那个天然毒。上层呢就享受那个台湾伪政权的那个经济力和各种那个权利。所以我说了这个天然毒的5个原因啊，清楚了对吧？现在台湾是什么？那帮天然毒是什么状况？他们认为是保家卫国。第9点啊，经过一段时间的政变后啊，非台独和非日裔的那个原基层公务员，你不想再吃公家饭了，你自谋出路，对吧？如果还想被留用的啊，必须先上学习班啊，先上学习班。学习班就是什么？补历史知识啊，洗脑啊，说白了就是洗脑啊。经过考试啊，打比方，学习班是3个月啊，经过考试合格之后才能留用。那其实不用参加什么公务员考试，多此一举啊。洗脑，洗完脑就行啊，至少口头上得表示，我拥护共产党，拥护中国统一，巴拉巴拉巴拉这些，至少要不敢就是有丝毫的那种言语或行为的那种态度的那种东西，一点不允许，绝不允许啊。第10点啊，所有战犯和死因的台独分子在台湾召开公审大会啊，该杀的杀，公开处决，必须公开处决啊。
公开处决有很大的震慑，就像我小时候看到那个什么枪毙那个813特别看枪毙啊，全部那个五花大绑，背后插个牌子，那个什么饭叉两个红的大叉，然后那个也拉着邮件大卡车，拉着邮件高音喇叭。我们当时我小孩子看了很害怕，大人就说你看以后长大了不要做坏事，做坏事就这个下场。这个教育力太明显了，记到现在啊。什么现在那帮圣母分子，要废除那个死刑了，要杀人太残忍了，你懂个屁！那帮人祸国殃民，还有那帮刑事分子啊，把你父母全家杀了，你看见还说不出来废除死刑啊？就得这样公开处决啊！那个该判的啊，判完之后，然后呢转到大陆服刑啊，劳动改造，比如什么新疆啊，比如青海比如那个西藏啊，那些苦寒之地啊，劳动改造，用自己劳动辛苦的汗水来洗涤自己罪恶的心灵。该杀的被判刑的，全部财产予以没收，用来补贴赴台的干部和新移民，否则哪里那么多的钱啊？取之于台独，用之于赴台干部，不是挺好吗？对吧？那也减轻中央政府的负担，是吧？第11啊，我认为还是蛮重要的啊，什么呢？就是对全中国大陆，包括台湾啊，特别是全中国大陆公布什么赴台干部的优惠政策啊，招募愿意赴台为国戍边的干部啊，都可以享受比较好的福利，比如什么工资翻倍啊，提供免费住房啊，不是一般的那些宿舍免费的，至少2房1厅以上的，对吧？提供免费的住房，提供优厚的安置补贴，你从大陆到台湾，我给你多少钱？对吧？一次性的，就像那个军人转运费，一次性现在转运费不少，一次性好几十万，让你没有后顾之忧。媒体啊，那个宣传机构啊，大力宣传鼓励那个大陆的适龄女青年和赴台干部结婚啊，他们就是新时代最可爱的人。有恒产者，有恒心，然后你一个人光棍啊，就像当时那个新疆那个10万那个兵团怎么在新疆扎根啊？全国湖南、四川、湖北还有那个江浙的人手啊，一声令下，女青年过去。就他也不是自由恋，就是分老婆，老婆一分，地窝都住地窝子很苦的，生了几个娃，好了，留在那边了。那么就是他妈兵团1代，然后兵团2代、兵团3代，才有新疆的长治久安。现在人口结构不太好，我认为还得加强一下，给优惠政策，提高待遇啊。现在新疆那边的待遇不好啊，公务人员待遇不太好，我跟你讲啊。然后呢，可以给那个额外的安置补贴啊，额外的大陆女青年跟那个赴台男干部那个年轻的干部结婚了，我额外另外给一笔钱，放开生孩子，放开那个2胎，现在2胎放开，愿意生多少生多少啊，生得越多越好，做光荣妈妈，对吧？那么人多力量大，特别要强调一句，登陆的解放军官兵有优先权，对吧？他们是有功之臣啊，对吧？有优先，你如果选择不转业不回大陆，你选择扎根落后在台湾，你有优先权。第11点，台湾现在呢一共有8000多个村，400个乡镇，22个市县，一个台湾省政府，对吧？如果就是我们那个治理过程之中啊，登陆作战干部赴台干部啊，如果发现有任何一个村敢于勾结那个台独分子或者分裂分子或者黑帮啊，反抗那个驻村干部，大陆的驻村干部必须派驻村干部啊，或者解放军啊，甚至发动那个武装暴动的、打冷枪的、埋那个路边炸弹的、暗中使坏的啊，必须严肃处理。我的意见是什么？发现一起杀人了或者怎么样了，对吧？特别是杀人啊，杀那个驻村干部和杀解放军，只要发现一例，全部强制移民，整村的人啊强制移民。我不知道是你们当中哪一个是干那个坏事的，全部整村强制移民，财产全部充公没收啊，房子留下来给那个新移民，财产用来补贴大陆过来的赴台干部和新移民啊。为什么呢？这样呢？从人口结构上看，台湾现在2300万人口，其中817万是支持台独，把那个蔡英文选上去了。这些人，我认为理论上应该全部强制移民大陆，强制移民。用各种手段、各种理由、各种借口，就是慢慢的把他们不能移民大陆，不能让他们集中在一个地方，分散，必须分散。这批人新疆，这批人西藏，这批人青海，这批人哪里，对吧？边疆地区，让他们用那个辛勤的劳作汗水啊，来洗涤他们那个丑恶肮脏的心灵，以及曾经犯过的罪恶，你知道不？然后他们的财产全部没收啊。
真的就像二战时期我做视频，二战时期美国人对敌国侨民，日本的敌国侨民一样啊，财产没收啊。你看到现在没赔钱，就打嘴巴，我 I'm sorry 啊，我 regretful 啊，很遗憾，又怎么样呢？钱没了，3万多轻装拿去当炮灰，全死光了。哎，我们也这样，我称它为什么绝户计啊？绝户计啊！这个计划从大陆至少移民1000到1500万，有高等文化以上的年轻人啊，打比方30岁以下啊。移民啊，公开招募，对吧？给优惠政策，我前面说了，对吧？移民到那个台湾啊，那么他们当中肯定有人会组成家庭，然后放开那个生育，想生多少就生多少。那20年后，台湾的人口结构就会发生根本性的变化。我跟你讲，大陆移民肯定会占大多数，那就到时候就不怕那帮潜伏的台独分子啊。或者其他分裂分子，你先封了，全民公决民主没有问题啊，我们人多啊，因为从大陆过去的一般都是大城市，我认为还大城市比较好，见识多嘛，见多识广，又能说，这样才能一劳永逸的彻底拿下台湾啊，这才彻底拿下台湾啊。然后还有一劳永逸的事情，还有很多基建的事儿，经济布局，我另外一篇说。还有最后一点，我认为还也挺重要。叫千金市马骨，怎么样呢？用国家领导人的规格，把蒋氏父子，把老蒋和小蒋父子的那个灵柩啊，送回宁波慈溪老家安葬啊，高规格，对吧？政治局常委都要出席，民主派人士不谈了，对吧？都出席，用来显示我们本朝的那个宽大胸怀。那毕竟啊，蒋氏父子还是有民族气节的。抗日战争时期为国家民族也出了不少力。虽然他绥靖，对吧？虽然他和日本人暗通款曲，但毕竟还是前途崇敬，没有投降，不像汪精卫之流的曲线救国，遗臭万年，对吧？还是有民族气节，为中华民族的复兴出过力。厚葬蒋氏父子啊，也可以给前朝的那些遗老遗少们啊，和国内的那些那个国粉们啊，一个心理安慰，显示我们那个本朝的那个广大胸怀。我觉得这个主意不错啊，大家怎么看啊？那么关于解放军啊攻台登岛后如何治理台湾呢？暂时呢我就只想到这些啊，肯定有遗漏啊不足之处啊，敬请广大网友指正。关于台湾的土地问题，是否要土改啊或者赎买？台湾战后的重建肯定要打嘛，有些地方肯定打得稀巴烂。战后重建啊，产业布局如何布局？包括那个台积电，你怎么利用？那张忠谋是个台独分子啊，台积电的老板张忠谋啊，你真以为统一后他会跟你心甘情愿的跟你那个吗？想都甭想，你知道吧？要不就买，要不就怎么样，对吧？合作或者怎么样？这我以后专门弄个节目，专门做一篇。好，最后呢，各位网友如果喜欢的话，请点赞、分享、订阅啊，谢谢大家。